星光大道走红的阿宝啊，大家都知道阿宝是非常高啊，山丹丹花开红艳艳，大家都听过啊，这首歌曲非常的高。接下来我就简单的唱两句。他是一个奇迹，27岁时凭着别人看不懺的招数，3年时间把3.5万变千万，整个行业为之轰动。因为我也是农民啊，我是农民，我一直在种地，我知道农民需求什么，我最了解农民了。他虽然是农民，但却用直升飞机种地，最多的一年管理农田超过40万亩，改变了一个地区的种植形态。做什么事情不要讲把钱放到第一位，钱它是顺带赚的，它不是以赚钱为目的而赚钱的。10几年前别人不愿意租房子给他，10几年后他却建立了一个占地327亩的农资市场。一个农村小伙如何骑着自行车从200元起家，撬动令人羡慕的亿万财富。欢迎收看《致富经》，怎样赚钱速度才会最快？有人说啊，炒房；有人说炒股。但在河南商丘，有位叫做祝春华的农民，他什么都不炒，却能够用3年的时间把3.5万变千万。干什么这么挣钱呢？别人问他秘诀，他却说：做事啊，不要想着挣钱，钱自然就来了。那么这到底是一个怎样的人呢？这是发生在河南省商丘市的一场街头表演，观众对象主要是农民。当地的玉米刚刚收获完毕，再过一段时间就得开始准备播种小麦了。这段时间正是表演的组织者祝春华最看重的时节，为了吸引观众，表演的精彩程度很重要。接下来就是在一圈一圈的把钢筋给解开。我们演员借助自制力量，把钢筋给扯下来。山龙达春华一手。然而，就在演出的精彩处，表演突然暂停。祝春华自己走上台，刚刚还是文娱节目，现在突然变成了祝春华的农业知识讲座。纬度就是达到多少度为种小麦最佳时间，看能谁回答的比较好，比较接近。15度。这边我15度，这边我18度。还有谁回答吗？20度。15度是最好的，大家不要在20度去种小麦，20度温度太高。这个回答正确的，我得亲自送到手里。接近的。奖品就是除草剂。其实观众聚集到这里，主要是被表演吸引过来的。可是，在演出过程中，组织者就像插播广告一样插入小麦种植知识讲座。没想到，原以为会很单调的讲座，现场的观众却很买账。不是无聊，来的目的就是听讲课的。啊，来的目的就是听讲课的。对。为啥？等多学点种植技术，对我自己以后种地大有好处。那你喜欢这样的形式？我喜欢是。每月下来高，每月能下来高，我觉得对这个种地的人来说，说实话那是帮助太大了。本来很单调的农业知识，祝春华通过互动等方式让观众们乐在其中。一次活动搞下来，祝春华很快就成了小明星。他一下来，很多农民朋友还找他问这问那。各种作物都可以使用，这一包一桶水可以打，一包一桶水一亩地，种子一上包堆往里边，现在都可以打，可以打。
因为我也是农民啊，我是农民，我一直在种地，也种一二十年了，种二十年田了，二十年地了，我知道农民需求什么，我最了解农民了，因为我本身就是农民，所以我很了解农民，我知道农民需求什么，想知道什么，最渴望什么，最渴求什么，我很了解。像这样的活动，最多的时候，祝春华一年要举办近300场。祝春华的团队讲的都是农民最急需的知识，能给农民带来实实在在的好处。他们很愿意跟祝春华打交道。祝春华曾经也是一名农民，种着自己的4.7亩地。可如今，他服务的农田一年超过40万亩，年销售额超过5亿元。从200元起家到如今的亿万富翁，祝春华的创业故事令人惊叹。如果要问祝春华他最爱吃什么，答案就是肉，什么肉都行。因为小时候家里穷，没怎么吃过肉，他的最高记录是一顿吃掉2斤肉。一直到现在，42岁的祝春华一顿还是能干掉1斤肉。初中毕业后，为了吃饱饭，祝春华想到的只有种地。在去了一次同学家的果园以后，祝春华有了一个美妙的想法。那时候呢，看到他那个满园的硕果累累，香喷喷的，这个一片丰收的那种场景特别诱人。自己就暗暗的就是下决心嘛，自己以后看看能不能也有自己一个果园这样的一个想法。当时感觉那一个想法就是最好的一种想法了。回来后，朱春华把家里的4.7亩地种上果树，像着了迷似的，天天泡在果园里盯着他的果树，学习施肥、用药并做笔记，整整6年。祝春华都吃住在果园里，6年都住在地里，啥感觉呢？那感觉挺好的耶。为啥挺好？因为地里面有果树啊，每天都能看到它。果树它一结果的时候，特别是快成熟的时间啊，特别喜人，心里特别开心。啊，整整6年，祝春华都吃住在果园里。凭着这份执着，祝春华练就了一身防治病虫害的本事，什么虫子用什么药，甚至还能根据害虫死的情况推断出果农用的什么药，这让很多人觉得祝春华简直神了。他就是很神，到地里面如果看到死虫的话，是死到这个植物上，还是死到地面啊，是正着死了还是反着死了，他都基本上能知道是用了哪一类的药，能对症下药。好比你杀虫下啥药，杀病下啥药，他们判断出来病，对，有效的都能控制住一点病虫害，效果好，所以说大家都相信他了这些。从1995年开始，看到祝春华苹果种得好，很多农民也学着他种果树。一般看不到。祝春华的果园成了附近10里8乡最热闹的果园。很多人上门取经，开始有人托祝春华买农药的时候帮他们也捎一些回来，称呼祝春华为老师，这让祝春华很高兴。这些人能够对我这样尊重，那我当时那特别开心，特别满意，那心情那是不一样的，感觉自己就这样一种状态都很知足。叫什么叫奶奶呢？随着接触的人越来越多，祝春华发现很多果农光看说明书很难准确使用农药。这个发现让祝春华如获至宝，于是祝春华筹了200元进了一些农药。谁也不敢想象，凭此发现，祝春华会在30岁时就成为千万富翁。当时祝春华经常骑着自行车到附近跟农户交流卖农药，有时候一天要骑100多公里。骑自行车的时间久了，祝春华说他的车技都比一般人高。像这种倒骑自行车、原地骑自行车曾经都是他的拿手绝活。
有点磨蹭了，有点功底，应该说有点功底，还是磨蹭了，时间太久了。几年以后，祝春华才把自行车换成了摩托车。2001年，祝春华已经不再满足于服务方圆几十公里的果农了，于是他想到十多公里之外的商丘市开一家农资店。可是当祝春华骑着摩托车到这里打听租店面时，却遇到了一件非常郁闷的事，就是不方便。当时他过来时间，你看那时间就是穿个绿大衣，骑个摩托车，那头刮的那乱哄哄的，人家看到他到这地方也租房子，人家也不相信。绿军装大衣一穿就是几多少年嘛，那时候绿军装大衣没法洗，这不是一冬天洗一次。那时候那经常还干农活，他肯定很脏啊，很正常，头发比以前看长得多。这没了，这故地重游，故地重游。当时房东在看了祝春华的形象后，断定他不像有能力开店的人，对他理都不理。整整一个月，祝春华都租不到店面，祝春华很不服气，他就到市场里转悠，对比自己到底差在哪儿。他注意到很多开店的老板都比自己穿得好，于是祝春华去了皮鞋店，买了一双皮鞋给自己的形象加加分。看到别人穿了以后，自己也想穿一下嘛，所以就买了一双，就是感觉哎想尝试一下嘛，尝试一下穿皮鞋的那种感觉。穿上去啥感觉？穿哎自己感觉嘛，自己感觉脚下自己老注意，老自己老观察。可没想到刚把新皮鞋穿出去，却遇到了一场雨。祝春华急了，他接下来的反应让当时的人看了以后至今都忘不了。哎呀，下雨咋办呢？这新买了一双皮鞋啊，这个借人家一块塑料布啊，把这个皮鞋一包，不要把皮鞋淋湿了，皮鞋一包光着脚淋着雨回家。那皮鞋怕淋坏了，那没穿过皮鞋，那不知道，就是遇到水以后它会变成什么样子啊？心里就是很担心啊，心里有顾虑，不知道这个皮鞋经过雨水以后，是不是就坏了、就面了，还是怎么样？那不知道。买双皮鞋对他当时来说是很奢侈的东西，不是说哈轻而易举都要下决心买这个皮鞋了。皮鞋还是给祝春华带来了好运。2001年年底，通过朋友的担保和介绍，祝春华才租到店面。当时在这家市场里卖农资的农户有100多家，跟他们比，祝春华的实力是最弱的。当时他所有的积蓄也就3.5万元，没有一个人看好祝春华。到店里面一看，空空如也，啥都没有。啊，第一车产品人家过来了。啊，一看屋里面啥都没有，人家跟他说你先拿钱，啊，把钱交了以后我再给你卸车，啊，怕他没钱，一看啥都没有，来这人家都害怕。大家都在他前面都跑了那么远了，然后他起点明显很低嘛。我们都有合作厂家，然后也都有这个员工呀，或者是说是下边的固定的客户呀，然后他那个时候都是没有的。大家都觉得这位只有3.5万元的小伙子肯定不堪一击，没想到3年之后，祝春华却演绎了丑小鸭变黑天鹅的传奇，成为千万富翁。2015年，祝春华还建了一座占地327亩的农资市场，成为商丘市大部分农资商户的房东。怎么做的呢？祝春华一出手就剑走偏锋。从2002年开始，祝春华采用了一种让人看不懂的做法。白天，祝春华组织演员到乡镇表演节目，然后讲一些农民最感兴趣的知识。这样的表演活动一年接近300场，平均几乎每天一场。晚上，他就到乡下放露天电影。一放电影，很快就能吸引很多村民。电影放到一半，祝春华就像插播广告一样，给大家讲一些当下热门的农业知识。一个一个就是，
哦，十个家，你比他还狠嘞。这种面特别东西哈，早头有。很多同行都觉得奇怪，祝春华卖农药就卖农药，为什么要跑到乡下去组织娱乐节目呢？原来祝春华早就发现了同行的一个软肋。在商丘市，农资商户和农户之间缺乏有效沟通，说白了，商户卖药，农户买药，仅此而已。我们那个时候基本上是不做起诉的，我们就认为是就做批发，就卖药，就做销售，就卖药，对。啊，行，你拿给他看看。而祝春华要做的就是改变这种做法。他利用自己之前掌握的农业技术，到乡下跟农户交流，给农户提供服务。为了争取更多客户，他才借助了表演的形式。商丘市是个农业大市，人口超过900万人。祝春华这种边交流边销售的方式很受农户欢迎。祝春华的产品销量惊人，在他代理的多家农资产品中，祝春华的销量是全国第一。2004年，30岁的祝春华就成了千万富翁。到2008年，祝春华在商丘市有了大大小小200多家农资店，一年销售额超过1.5亿元。我们这上千家的经销商，像他这种有思路、有头脑，又很勤奋，有创新的，这个我觉得，就现在也没有4-5个，也没有4-5个。他而且在这当中还是最优秀的一个，因为他现在做的，我们现在是我们最大的一个经销商。像他这么富有实践经验的不是太多，但是呢，比他高的上的多。但是呢，我们现在最需要的是接地气的，怎么样能够解决我们农药生产实际应用的问题的专家和技术人员。他是个实践，实践出来的专家。祝春华没有知足，他还要做一件别人不敢想的事情，用直升飞机帮农民管理农田。祝春华发现，农村人口外出打工的很多，缺少青壮劳动力，很多农田管理跟不上。从2010年开始，祝春华开始推广农田统防统治，统一帮农民播种、施肥、喷药和收割。但是让祝春华想不到的是，很多农民却对统防统治疑虑重重。担心害怕，就是我要是统防统治到时候效果要是不好了呢，天天要应你这个统防统治，到时候又因为统防统治减产了，那工资是不是能保起啊？但祝春华有的是办法，他决定先从村里的大户打开突破口。他找了一些像张家良这样的大户，张家良流转了2000多亩地，同时他也是祝春华在镇上的农资经销商，双方很快就达成一致。同时，祝春华每年拿出100万元免费帮助农村的五保户和贫困户管理农田，这也为统防统治起到了很好的推广作用。看到统防统治的效果后，很多农户开始打消疑虑，加入到祝春华的统防统治中。统防统治呢，最大限度地减少了农民的劳动强度，同时也提高了对病虫害的这个防治的效率。最最关键的，它是减少了农药的使用量，能够精准地对靶标进行施用。这一片是参加统防统治的玉米地，每到收获的时候，祝春华就会到地里去数一数玉米棒上的玉米粒，这是为什么呢？20厘米，将近半。你看这一个玉米棒，这一量有多长，然后有多少派籽儿，这一掰，你看这16派籽吧，一算，有多少派籽儿，然后呢，千粒重、百粒重，比如说40克，这一计算。就出来了产量。一亩地这像这样产量提高达到1300多斤，1300多斤，比以前的产量，你看平均下来提高300斤了。无论对谁来说，亩产量都是决定统防统治成败的关键。这位农户在一亩地花费500元以后，整个种植过程都不用管，只需要在收获的时候把粮食运回家就可以了。
还满意吧？满意满意啊，还有哪方面感觉不足嘞？哪方不足？这就差不多，这放的确实差不多。你看产量很满意，产量满意啊。对我们服务嘞，有哪方面感觉不足嘞？有不满意的地方没有？还没有，没有，还没有，很满意了，那就是。朱春华到处攻城略地，一个乡镇一个乡镇地推进通房统治，没想到却发生了一件让他震惊的事情。2011年，公司副总给朱春华打了一个电话，听完电话，朱春华有一种不祥的感觉，说朱总，这个通房统治我们要调整了。我说怎么要调整啊？现在做这么好。他说有一些特殊的情况，我要见面跟你说一下。做通房同志嘞，这个做了很好的经销商啊，被人给打了，而且伤了很重。那他是他们来我这直接在店里边来的打，他找人搁满老地的接着我打，反正我这个肋骨伤了。因为通房统治后，很多农户都不用自己买农资了，这严重影响了当地一些经销商的利益，所以才发生了报复打架事件。他没搞通房统治时间，我卖十袋；他搞把通房统治以后，我只能卖三袋、四袋。这件事给朱春华敲响了警钟。他脑筋一转，索性把这些经销商拉进了自己的队伍，化敌为友，壮大了通房统治的队伍。到2013年，朱春华配备各类农业器械8000多台，组建机房队618个，同时他还在当地率先使用直升飞机对庄稼统一喷洒低毒农药，最多的一年管理农田超过40万亩。为了保证通房统治的质量，他又建立了占地200亩的化肥厂，自己研发生产肥料，一年总销售额超过了5亿元。2015年，朱春华还建了一个集农资和农产品于一体的交易市场，一期占地327亩。现在这里集中了商丘市大部分的农资经销商，在这里农户可以卖出他们的农产品，还能把需要的农资产品买回去，给农民提供了一站式服务。我考虑啊，做什么事情不要见把钱放到第一位，因为呢你把事做成了，钱自然慢慢就来了，大家都能挣钱，咱们事做得比别人还好，为啥不能挣钱？钱它是顺带赚的，它不是以赚钱为目的而赚钱的。当初那位骑着自行车的逐梦少年，如今变成了左右一方产业的创业者。朱春华追逐梦想的脚步一直没有放慢，因为他说自己是农民，他服务的也是农民，这是他这辈子最喜欢的事业。一个年轻人，只要你有自己喜欢的小目标，通过自己一直的勤奋努力和总结积累，一定会有自己想要的一个好结果。有人说不要把爱好变成工作，但是在朱春华身上，这两者却不冲突。他爱好农业，并心无旁骛，为之奋斗，一心一意把事情做精做专。一个人只有干自己喜欢的事情，成功的可能性才会更大。好的，想了解节目更多内容，请关注我们的官方网站农事网，以及农事网官方微博、微信、移动客户端。同时，欢迎登录央视网浏览查询。您还可以直接扫描屏幕左下方的二维码来关注致富经官方微博、微信，获取更多的致富信息。好，广告之后，一起来看下期节目为您安排了哪些精彩内容。一头10多斤重的猪能卖到2万多元，是什么猪？怎么卖？人称小王哥走上了另类致富路，是商机无限还是财富陷阱？如梦初醒，穷乡僻壤的山村里，王波如何绝地反击，
创造财富。